仰望是璀璨的星空，入口处大牌楼，一对脸影响你，人里有美景月远来和地家，对外无疆月心愿意与天龙，牵着你我游向东禅寺，村里村上春夏，相互依存牢不可分。对大家耳熟能详的冷嘎隆，百年老厝建立时，凤梨香蕉木薯韭菜姜，咖啡香蕉柳棕树，斋饭热骨茶鸡饭蘑菇饭经济饭，斋饭热骨茶鸡饭蘑菇饭经济饭，还有赤加蒜香的油炸糕，十四只早戏鸡，鲁国安福堂四枝堂，神庙佛寺杨严红黄林陈李鱼徐福寿八大姓氏，推动打造祥和平安幸福村，独特齐心不偏同庆，全村民总动员，融入和谐办活动，俯视一片片落地的枯叶，老人与小孩旮旯转角处偶见日落，细捧朝阳，掀起了历史，照开了弧形，梦还是冷嘎隆的香，崛起他日的繁华，熬出了乡村的味，满坡都门煎炒出色香味俱全的五花饕餮，风土人情1969万年文化馆，百年老庙万寿宫，关帝庙南海观音，八代咖啡店非板面陈记贡糖桶妈鸡蛋糕贵冷糕，嘉义不朽的流行曲黄一飞幸福春，文化传承开枝散叶，激起一马不嫌连理情怀，你我憧憬的古早味柔情悄悄蕴藏在浓浓静静的空气里，欢迎你来吗，幸福村任嘉隆，任嘉隆幸福村。